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5、6、7，吐气因左手，退右手。1、2，对仰收腰，然后上左手经过起点方向托，然后经过吐气眼睛往下看。好，3、4旁低5腿撑满，手不要断，然后滑左脚捋头发。5、6撑到位，然后7的时候留腰留头，一开脸转过来。7别断。8从左绕到右。3、2、2。好，两个膝盖往下看，然后眼睛看右手，注意斜上斜下。3的时候，提我的右手平移右脚，然后左手经过上弧线画圆，眼睛往上看。这是3、4。好，5、6的时候落左脚，右手捋裙子。5、6，遇到最高点，注意是做右肩的。7的时候经过7线往上提。好，提气。8的时候。长提5字，右手抹到2点，左手拎起来。好，吐气，松，提气2，然后拎住，两个手往下扯。4是2，然后3的时候左脚往后滑，右手搂回来，留腰留头。4的时候一抬到位。好，5、6抬头，然后7、8的时候平上右脚对3点方向。手对3起点齐，把眼睛看右手，然后左手盖，退左1、2，然后回身，手注意伸直，右手要画一个圆2走回圆，吐气，退右脚，眼睛往前看，这是5、6，然后7、8捋裙子，上左脚翻身，1、2吐气。好，画上弧线。3、4松，5、6松。7、8左手缠头，右手斜线打直。7、8走2、躺腰拎到位往下躺，然后3提，4落。好，退左脚弹手退左右。5、6，最高点位朝上爬，然后落7、8。1，现在身体转8点方向，直接转到前方。1、2、3、4、5，注意是向后的，这个脚要有一个记忆点向后，然后给我的右朋友5、6、7、8，弹手转。好，退左脚一脚进推手型。1、2搭，然后撑满平蹬脚。3、4，右手弹。头往左边转，头往左边转，往后往右给，注意的手是打平的，然后吐气，7、8捋裙子，左手捋裙子，右手画圆盖，走，1、2、3的时候经过左脚的擦地，然后抛手，3、4上步，5、6旁提，给6点，7、8转身，注意勾肩在起脚掌然后经过交叉转身，1、2旁提给到位，住了，右旁腰，1、2走，3垫步回，垫右左，然后长出腰，3、4、5、6
6，经过这里是给我的前方，然后给右后腰5，6翻身，7、8，注意转向8点方向做踏步啊，然后做膝腿踹，手是从里掏给出去的，7、8、9膝腿，1、2转，留腰留头，3、4摆住舞姿，5的时候往右撑，5两个手打开，6左手捋裙子，右手敞开松腰，敞开松腰捋裙子，然后留腰留头，抛手给右手画地缘，左手画半圆，抬掌仰胸腰，右手捋裙子，左手伸直转，眼睛爱看我的左手，注意转的时候胸腰要挑起来，然后眼睛看手，拽住跟住啊。